2008年2月的一个雨天，在太平洋的关岛，一架名为堪萨斯幽灵的 B-2战斗机出发进行日常训练，可刚起飞20秒，操作台突然失灵，战机直冲地面，最后坠毁。这一坠损失高达24亿美元，而这一切仅仅是因为机头的一根管子出了问题。这根管子是什么？为什么它如此重要呢？这根管子就是空速管，是一种测速装置，一般装在飞机的机头或机翼上。大家可能想问，一个测速装置而已，怎么至于让飞机直接坠毁呢？可不要小瞧了它，在飞机行驶过程中，相关的飞行参数对于安全操作来说非常重要，而空速管测得的气流和飞机机翼所产生的相对速度，就是一项非常重要的参考数据。有了这个数据，工作人员才能掌握当前飞机的升力和阻力，从而使得飞机保持稳定飞行。那空速管能测得飞机速度是凭借什么原理呢？飞机要想成功升空，靠的